市售拒马只分两种，LG乐钢和其他。大型底座设计304不锈钢管制造，不生锈不褪色，整体空管实际重量15公斤，为业界最重，材料最顶级，坊间很多体积较小，还号称相同重量的，都是底部偷灌水泥的。你90%的钱都花在水泥上，只买到薄薄的钢板，当然很快生锈损坏。用料实在防风底座设计，是目前最多豪宅商办大楼采购的第一首选，耐用程度是传统烤漆拒马的好几倍，所以越来越多顶级物业保全公司都全面更换了。好品质绝对是客户青睐的硬道理，物业公司更是最常采购拒马的客户群。欢迎大家来货比货，LG乐钢绝对是市售品质与价格最高的首选。目前针对各方管委会与建商物业保全公司都有专属优惠价格，我们更是有专业美编团队，能替您免费排版设计，也能客制化烤漆，定制专属的企业配色，